好，不过另外呢，我们要赶紧带您来看到，这是全世界大家一定要好好来关注的是运河现在出了大麻烦了。之前我们看到这个长荣的一个客轮卡住人家苏伊士运河，但现在是巴拿马运河，哇，这个卡的可严重了，怎么回事啊？现在圣婴现象极端气候，很多地方暴雨嘛，野火嘛，有些地方是干旱到不得了。巴拿马就是干旱的地方。好，那一干旱出现什么状况？运河的水位大幅的下降，下降之后呢怎么办？你货轮吃水不能那么深，不然你直接搁浅怎么办呢？所以呢，现在巴拿马运河的一个这个公司直接告诉大家说，你货柜不能装那么多，因为你要让你的吃水浅一点，你的船不能那么重。所以现在呢，我们看到每一艘的货轮，马士基讲啊，每一艘船它要少载2000个货柜，通常那种最大的船它可以载到20000多个货柜。现在呢，它要少掉这个1/10了哦。好，那少的部分怎么办？我本来要装一船，我可能要变2船。好，那会有什么样的一些连带效应呢？而且呢，更恐怖的是，他告诉你，现在还不是最严重的。现在巴拿马运河啊，这个卡关，因为大家都要慢慢来，都要把货柜给拿下来，不能那么多货柜，完全卡关的状况，运费是不是又要开始上涨了？这个连带效应会有多大、多广泛呢？世聪哥，对，我们都知道说，其实运河算是全世界非常重要的这个货运的这个通道之一，像之前的长四轮卡在苏伊士运河，就让这个货柜是卡了好久的一段时间，甚至我们最近讲到莱茵河水位降低之后，让整个德国还有这个荷兰等等的航运都受到影响。但是其实呢，目前全世界最关心的反而是巴拿马运河这个地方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巴拿马运河目前缺水的这个关系呢，导致了它的通行受到影响。可是大家一定觉得很奇怪，巴拿马运河跟缺水有什么关系？它缺水，运河不是还是可以走吗？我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巴拿马运河是这样，大家可以看这个图，它其实是从这个贯穿整个太平洋跟大西洋。大家知道一个观念吗？就是其实呢，两个洋的水位高低不一样。太平洋的水位比在这个大西洋水位再高20几公分。然后呢，这个它整个贯穿巴拿马的时候呢，它也不是平地。它不是平地哦，它是怎样？它巴拿马中间是有山的，那中间还有个湖泊，所以它有两个湖泊，所以它过去一段时间是靠这两个湖泊去调节它运河的水位。然后你爬到这个高位的时候，它是要行驶在那个湖泊里面才能穿越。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湖泊里面才能穿越？所以为什么水位会影响？是因为湖泊的水位变低了，它没办法在那边走，过不去。不然的话，你运河反正你灌水进去，它还是可以走嘛。但是为什么没它水位会受到影响？就是因为上面的湖泊水干了，水干了之后，它这个水位就吃水变浅了嘛。对，我可能以前水位高的时候，我可以运更多的船过去。现在水位变低了，我就很容易搁浅，所以就变成是这个样子的状况。好，这一搁浅又跟之前苏伊士一样卡住哦。没错，那我跟大家讲，事实上它是这样子的。这个因为我巴拿马运河，大家想它中间是个山，然后这样两边低的一个状况，所以它不论从大西洋进去，或是从太平洋进去，它都要爬三道闸门上来。那三道闸门上来之后，它要灌水。那灌水是用什么水？就是用这两个湖泊的水把它灌进去调节。所以如果也就是说，如果这两个湖泊的水变少了之后，不但是它调节量会变少，它可能运的趟次就会变少。对，另外就是它在行经湖泊的过程里面来说话，它恐怕会搁浅。所以你知道，因为这样的关系，所以你看，目前为止大家都说了，这个几百个船上的等待的时间，光是那个地方，你可以看到，目前为止你去看这个所谓的航行图来说，大部分的船都集中在两个口，因为我怎么没办法进去啊？对，我们看这张图，这个点点卡住都是船啊，都是船，它这个一点一点卡住卡在那里。听说一等要等20几天，对，要等21天以上的这个时间，这边也卡一堆，对，这边也卡一堆，对，然后都比以往的多出大概2个礼拜左右。那有些就说好，那因为现在水位变浅的关系嘛，那就你就要减少这个舱位的这个重量，所以马士基才说他每一个船的数量少2000货柜左右。那这个到底对全球影响多大呢？第一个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横越的这个整个太平洋这两个的这个货柜呢，占全球大概29%到30%左右，所以30%的货柜经过这个地方，恐怕都会受到影响。特别是美国，因为美国是大西洋跟太平洋两岸嘛，两岸是这个经济最好的这个地方，它都是通过巴拿马运河。美国大概有40%的货柜，恐怕都受到这个影响。对，另外还有什么？因为我们知道，其实巴拿马运河有时候还要运这个所谓散装。
嗯，我们那散装有一型就是叫巴拿马型，对吧？对，巴拿马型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只能够通过巴拿马以前的宽啊，它现在巴拿马运河其实已经把那个宽度把它弄高弄大的一个状况，所以的话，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，大家都很关心巴拿马运河目前的整个这个情形。如果万一这个水位变得很低，因为现在大家就说恐怕这不是最糟糕的时候，因为过去为什么没有这个问题？因为巴拿马这个地方它其实是那种热带雨林的气候，它过去一段时间就下暴雨，下暴雨之后水位马上就满载，它不会有水的问题。只会有淹水的问题。过去没有这个问题，但是因为这几年呢，整个这个气候变化的这个状况，那导致这个地方的下雨量变得比较少，变得比较少之后，它就可能会常常面临到水不足的这个情形。所以恐怕这一次的干旱呢，不是特例，未来人家就说恐怕会面对越来越多的这个可能干旱的这个状况。那我就想，它那个塞船会影响到美国通膨哎，当然都是美国的船在过啊，美国40%货柜经过这个地方，其实也会影响到全世界，因为包括说它这个。全世界的其他货柜也占30%，所以你知道，事实上这个对全世界的货运的流通恐怕会造成非常大的这个影响。好，那除了这个，因为为什么这样说？因为其实巴拿马运河很多运的都是这个中南美的这个很多的矿石啦，对，或是很多的这个谷物。譬如说，你看巴西是在大西洋那边，它运到中国，它就要穿过巴拿马运河过去。所以其实对全世界的这个谷物的交易，或是说货这个所谓矿物的交易，恐怕都会受到影响。好，那其实大家担心的不是只有巴拿马运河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苏伊士运河。所以你看这画面，你以为在沙漠，这苏伊士运河、欸。对，那为什么苏伊士运河会这样？那其实也不会奇怪，因为它本来就在开，就在这个埃及嘛。哦、那埃及本来那个地方就会有沙尘暴，只是过去一段时间沙尘暴很少像它最近规模这么大。这也太严重了吧。同样的，这也是因为这个整个气候异常的这个关系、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在沙漠的这个温度太高，它风呢会从温度高的往温度低的过去，就两个会对流嘛。哦對那对流的状况就是说，因为你的温度两个差异太大，热的太热，冷的太冷之后，就会有大量的这个沙尘暴去袭击整个苏伊士运河。这能见度零吧？对，几乎看不到，事实上真的是完全看不到。我们看那种所谓电影，以前这个阿汤哥演的电影里面，就是完全都看不到的一个状况，对不对？你可能在你前面几公尺都看不到。那你说对这些船公司来说怎么办？它只能够降低这个航运的这个速度，甚至有时候都被迫要停在这个。定点要等待可能可以通过的时间，所以现在大家讲嘛，那种所谓的极端气候，包括说像苏伊士运河会受到沙尘暴的影响，巴拿马运河是缺水的影响，然后甚至是连莱茵河等等都出现缺水的这个状况，所以未来搞不好人类呢，如果再不好好改善这个局面来说，恐怕连运输，特别在海运跟这个所谓的航道里面，这个河流运输里面，恐怕都会受到很大的限制。